们就露点，我们要去英国啊。妈，快点！快拍下姑吗？他就自拍了，这样就变自拍了。是给你顾。快点呐、我还有这一台欸。你妹每次跟他录给房东 Airbnb。等下就要飞了。然后我们今天难得一家子人，跟我妈还有跟我妹。他们在后面，看到吗？打个招呼。不知道有没有录进？好。没关系啊。等下要飞13个小时，第一次搭长途飞机。搭那么长的飞机，不知道会不会不适应这样。不过我昨天晚上真的睡不着。我是一直起来，一直爬起来。我是怕睡过头，一直爬起来，太紧张了。对我的脸。我们去跨年。去伦敦也跨年，规划了1年，但是最后2个月才开始规划，但是抢票已经先抢了。伦敦演的跨年门票，大家可以跟我们一样，提早规划，年初就先订，好不好？年初订大概机票2万4千，我们是4月买的，机票大概2万4千多，买华航，直飞13个小时。然后我朋友有人这个月买，好像3万多，差蛮多的，所以提早买可以省很多。几点几分？我看一下，现在是10点53分，然后送第一餐。第一餐还没，就是送饼跟饮料选择嘛，然后酒类该有什么清酒、whisky， 然后白兰地，然后啤酒，然后白酒、红酒、vodka， 然后果汁就那些 soft drink 那些，等下就可以吃饭了，吃早餐。然后这个有供2餐，然后还有一个点心。上圣域有家说它的奶油是软的，很好滑，真的是软的。我的是瓜仔肉饭，台湾传统的，看起来就很瓜仔肉，下饭，不知道怎么评下评。不会啊，它那个卤蛋看起来很咸。是铁蛋，是铁蛋吧？它的颜色，看它很深，是铁蛋，蛮硬的。大饭。我的刚刚已经把面包吃完了，然后这个是通心面，然后这个是欧姆蛋，就飞机餐的欧姆蛋，就是这样方方正正，非常工整。然后这边应该是火腿肉吧，跟花椰菜，大概内容就是这样。上面有一个优格跟水果，然后我喝的是金桔柠檬。啊，对了，还有一个海苔，海苔是每个人都有的。还有一瓶水。怎么样？还不错，还可以哦。好，等一下后。那餐具是塑胶的，长隆的是不锈钢吧？
请勿带太稳定的气流。为了你的安全，请你回到座位上，系好安全带。气流，也请在系紧安全带之遇到气流了，前不要使用洗手间。怎么办 Ladies and gentlemen, we're now experiencing turbulence. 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return to your seat and fasten your seatbelt. 实况气流。Please do not use the battery until the fasten signal sign is turned 我 on. 们的饮料要怎么办呢？ Safety check. 先喝掉。这样，是他的整单。空姐他们最惨，空服员最惨。还要请。他们这还在送餐，对啊。很可怕，他们赶快回去。之前听说都会有那个受伤，在送餐遇到乱流。先把饮料喝掉。你还在录吗？先关掉好。要实况。不要啦。看他有多慌。其他零食，看起来好好吃哦。刚刚另外一个好像草莓的，没拿到，没关系，试试看。哇，香哦，很甜的，这样。大家好，这是我们在飞机上的第二餐。好啊，录了。这个是意大利面，番茄鸡肉意大利面。啊，哇！不是番茄，青酱。青酱，不是番茄。你好，2位，然后2个白酒。啊。跟我想的不一样。它是鸡腿肉，好像还不错。另外一杯稍等我一下。嗯，好。应该就沙拉吧，黑橄榄了。蛋沙拉。那这个是什么？哦，坚果。饼干。然后饼干。哦，饼干。对，莓果塔。好，换我。这个是什么呢？听讲是排骨饭。哎呦，好铁路便当的感觉。还不错啊，那个光，你的帽子啊，帽子遮住了光。可以吧？还行吧。下面是什么酱啊？卤肉酱。应该是吧，就是排骨饭的酱汁。好，就这样，然后我们点了白酒。现在在多久降落？在1个多小时，就这样子。超暗。现在发那个小点心，这个是熏鸡三明治，是冰的。再1个多小时就要降落了。左边应该是年轻版的吧，右边是现在的。哇，是拼贴的耶，这是拼贴的耶。好。
好，我们已经进来车站了，我们现在准备去买车票。它那个饺子，那个叫饺吧，咖喱饺。真的是什么都要等，好多人哦。当然在那个海关的时候也等很久。然后延续我们的大航海梦，没有，然后延续我们跨年玩遍全环球一周这样。什么环球一周？对啊。跨年玩遍全世界。对啊，计划哦，我忘光了。是你想的。太绕口了，下次改一下，改个精简一点。